好，我是小太阳，很高兴能够来这边跟大家表演啊。看我的外表就知道我的这个喜剧风格，走一个知识型型男的路线，所以你们可以叫我知男，知难而退。对，要先谢谢制作单位哦，我那边的椅子是那个有椅背的啊，以备不时之需啊。今天啊做好这个准备。那我会讲这种笑话，其实跟我这个本人的爸爸有很大的关系啊。当年呐，我在当兵的时候，每次放假，我穿着湿哒哒的迷彩衣回到家里，我爸就会对着我说：“哎，你是一男呐。”我不知道他是谁，除非你有使用三得利范伦保养品，就会看到施英兰冻龄男神的照片喽。哦，没有业配啊，我爸不只会这样子啊，他会去跟我讲一些很奇怪的笑话。小太阳啊，你知道吗？艾滋病患者是不用当兵的，为什么？因为后天免疫啊！啊，我听到这个地方就有点尴尬，受不了嘛，冲会这样，哦，爸，你可以不要这个样子，你讲这种烂笑话干嘛？我叫你爸，你打我妈，这样对吗？干嘛这样？何必让？人牵着鼻子走瞎。我真的有，居然有！你演那么多次就一个人对上。啊，我爸讲这个笑话就这样影响到了我，讲笑话这么多年，但是我觉得这种冷笑话应该可以使用在除了不赚钱的工作上，也可以用在搭讪啊，搭讪一些新朋友可能不错。啊，像前阵子我去看一部电影叫《苍鹭与少年》啊，那天很巧，那碰巧那卖票的小姐正妹漂亮到受不了，我就想要展现一下我的幽默。啊，看他会不会给我他的行动电话 ，LINE ID 啊。对，好了啊，我就想说到了之后，等到我就想装可爱，小姐，给我一张《苍鹭与中年》，是少年啦。7点半舞厅开演，5厅哦，我以为这里是电影院。电影很好看的，电影很好看，真的电影很好看的。啊，我的幽默失败在一些地方，但是我认为他有成功的他有成功的时候，我会这样想。我跟我老婆是靠那个交友软体认识的，然后我们刚认识的时候，就是在我先发动对话的公式啊，就是说想说讲笑话。我说小姐，你知道我今天早上开车经过林口，那边好多人在打架，你知道林口人都怎么打架吗？就这林口打！我在他封锁我之前，马上邀约他了。我跟他说，恭喜你通过了我的冷笑话考验，我这边打算招待你跟我去吃教父级的牛排。他听得好高兴哦。我那天在孙东宝等到打烊，他都没有出现。但后来我们还是有继续的，就出来有约会啦，像是我跟他曾经去看过灯会，前阵子去看灯会，然后那天很热闹，在路边找到停车格，我准备倒车要停的时候，车子就传来阵阵的臭味，我老婆就问我说，这车子更正常吗？是不是你手刹车忘了拉？我说当然正常啊，多晒都能超啦。豆晒等一下到我的脸书，我会把今天所有的笑点都告诉大家。然后我们下去灯会逛的时候啊，那天好多人哦，警察在那边设了一个机动派出所，我就很问我老婆说，你会不会很好奇，机动派出所里面的警察是能够有多激动？白沙屯之后，我遇到一个我的日本朋友他叫宫森米亚莫里我就遇到他很巧见到面的时候他就对我说，小太阳，很高兴认识你这么久不见，今天晚上走完我们一起喝一杯，也chill一下。当然好啊，怎么可能是真的啦？躬身chill一下，躬身久了。最后我聊最轻松的，真的轻松的。我聊我学生时期的时候，我学生的时候不是很喜欢读书，我很常翘课，但是我有个习惯，一翘都翘3节，因为这样就有奖金嘛。3节奖金。大家加油，快结束了。我妈是一个她生活很困苦，她总是要这样逼迫我，跟我说什么，你知道吗？我小时候都必须要出去捡拾一些米粒才能够维持家计，她又爱考我。你知道我这样做的时候都是几岁吗？你们各位猜猜看，几岁的时候我妈出去外面捡拾米粒？12岁。答案是10岁。10岁。回到家的时候，他妈妈又会对他说，怎么这么晚了，米嘞？妈，是米勒啊。我最后还有一个笑话，但是我有点想不起来，因为我是失忆男。谢谢大家，小太阳。小太阳不错。他
从头到尾就玩一个谐音梗，对，也是玩到就好吧，给他玩。人就这样，这复杂的事情简单做，简单的事情重复做，对，你就有机会成为专家。对，讲得太快了啊！哎，我觉得太快了。字哈，对，太快，因为我也很喜欢谐音，你还嫌人家快，所以我的跑处就是因为慢嘛，谐音梗要慢，因为大家要等一下。对 ，OK。我举一个例子啊，像我儿子就问我说：“啊，爸爸，你为什么常常跟朋友去喝酒？”我说：“喝酒可以放松，然后可以让对方现出原形。”然后我儿子就说：“为什么不是正方形？”原来是这种感觉。原形，他就跳正方形。就像我小时候就是很无法理解为什么观音要牵手。牵手观音，夜夜都要想，爷爷都会想啊。OK， 好，他们觉得挑战成功给一个圈，我挑战失败给一个叉。3、2、1，请举牌。好的，谢谢。来，谢谢小太阳。没关系，你现在是 Spider-Man。没有小太阳，我们还有巨阳。我是巨阳，你的好，哎呀，一上来啊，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好，那我是巨阳尼，我讲脱口秀已经5年了，好，所以我相信在场的各位一定是没有人认识我，好，所以我对自己不红的程度非常有自信啊，好了，那我的段子的内容其实大部分都是在讲我老婆小孩之间的东西，那只是今天来到了小明星大跟班啦，我决定为这个节目做一点突破。我决定今天就不讲老婆小孩的段子，我决定今天就要来讲我工作相关的段子，好不好？华夏爬贼，好不好？华夏爬贼，突破，好不好？好，那这个大家其实不知道，其实这个我是有工作的，我。不要紧张。强调这个好像有点奇怪哈，不过我是有工作的。那我的工作其实是一个补习班老师。好，真的，我教高中数学的。好，那只是前一阵子我辞职了。好，那现在就来跟大家聊聊我老婆跟小孩。就不是，我工作讲完了，想听什么没了。我有2个儿子。好，我有2个儿子。那我的老大叫做阿诺。好，那我的老二很大。然后他吃了很多，他很重，有20几公斤，好不好？那前一阵子他生日，所以我们就全家带着这个我们家的老二去庆生，去餐厅吃大餐这样子。我忽然看到我们家的儿子坐在那个座位上，开始大哭啊，在那边大哭说：“我没有。”那我老婆就抱着我儿子在那边说：“好，你没有哈，妈妈乱讲话哈，对不起啦。”我就问我老婆说：“怎么了？我才去上个厕所而已，回来他哭成这个样子。”我老婆看着我说：“我说他长得像你。”现在是怎样？长得像我还好吧？是长得像康才交易表的人才。我老婆她是英国人，真的没有跟大家唬烂，她是真的英国人，不是那种无聊的烂笑话说我老婆是中英混血，真的假的？对啊，综合婚姻哥，不是不是这种无聊的烂笑话，她是真的英国人。我老婆而且她还是一个自我意识非常强的一个人啊。什么意思嘞？她不相信这个世界的任何人。连我都不相信啊！那个时候我们刚结婚，那结婚之后那他家事全部都一手包办。那我想说，我要当一个好男人，对不对？我就问他说，老婆家事是可以，我也可以帮忙做一下的，分一些给我做，好不好？我老婆跟我讲说，不用啦，我怎么舍得我的宝贝那么辛苦？你去沙发上坐着，好好看电视就好了啦。各位，听起来很贴心，对不对？你们要听出这背后的意思啊！他的意思是，你做的一定不符合我的标准，你做完我还要再重新做一次，我还不如一开始就自己做。他是这个意思啊。我听出来了，但是我没差，我有讲啊，对不对？是你自己不接受的啊，我还是一个好男人啊，对不对？所以我就去看电视了。那只是后来小孩出生了之后，每天忙到3、4点才睡，早上6、7点又要起来顾小孩，每天严重的睡眠不足我看了其实也是很心疼啊，我就还是去问他说：“老婆啊，
一定有什么事情是我帮得上忙的吧？你就让我帮嘛。那我老婆就跟我讲说，不用啦，老公，不用啦。我就要跟我生气耶，我一定要证明我自己。那天看到厨房碗盘还没有洗，我想说好，我就把它洗干净。然后证明自己帮得上忙，这样子，我就站在那个盘那个碗盘前面，我很紧张，因为我不会洗碗，就是没洗过太爽，就是非常紧张。那后来我就好不容易想尽办法把它洗完之后，好放好，我就去睡觉。隔天早上起来，你最棒了，你最贴心了，你是全世界最好的老公。然后我想说我也不要太得意忘形，对不对？我就跟他讲说。好啦，其实我也是第一次洗啦，不然你看一下有哪边没有洗好要加强的，不然跟我说一下。我老婆就讲说，不用啦，老公，我怕我会生气。生气个屁呀，不帮你洗啦！谢谢大家，老师巨阳你。掌声鼓励。哎呀，巨阳你不错。他这个生活当中啦。会变成有同理心、有画面。你们讲故事的时候，我告诉你啊，你要把那个画面勾勒出来，非常重要。我一直蛮喜欢巨阳你的段子，就是很生活化，然后呢很轻松。对，所以就是你不用认真去想，因为就没什么脑，你知道吗？它不是虚构的嘛，对呀，就是真实，再增加戏剧效果，很轻松。好，就唱，我们来看看啊。好的，到底最后的冠军会是谁呢？跟那个荣丹妮。对，龙丹丽，这一组龙丹丽，3、2、1，举牌，挑战失败，恭喜龙丹丽成为今天的冠军。请起立，没事啊，都很好。这个我们有时候啊，这个教学可以相长。他们脱口秀的人真的要很稳。阿咪老师都没有帮忙做什么效果，对啊，因为怕打断，习惯了没有这个配备啊，对啊，突然有还反而会吓到，真的。他们唯一的配备是什么？就自己的表情。结果我老婆就说我会生气啊，等反应，对，观众已经很有那个就所以一句话要送给大家，好不好 ？Rome wasn't built in a day， 罗马不是一天成，万丈高楼平地起，有朝一日登上大荧幕，好吧？再次谢谢他们，也谢谢。